今天做清脆爽口的小凉菜，吃多了大鱼大肉可以用来清口解腻。清洗后的黄瓜三根切成四瓣，把中间的芯去掉，放一勺白糖，半勺盐，腌制一个小时。苹果切成条，把黄瓜条两头对折，弯起来不断就是腌好了。把腌出的水分倒掉，倒上凉白开清洗一下，然后挤掉水分，这样腌出的黄瓜更清脆。调一个酱汁，生抽和米醋的比例是1:1，各放四勺，白糖比醋少点，放三勺，搅匀搅至白糖化开，把酱汁倒在黄瓜上，放上蒜片、小米辣、苹果条，翻拌均匀，密封起来腌制一夜更入味。加了苹果腌的黄瓜，清脆爽口，有浓浓的果香味，开胃又解腻，比大鱼大肉还好吃。